同志，同志，为了提高生育率，减少离婚率，凡是30岁以上没结婚的，必须上交单身税800一个月；凡是结婚后喊离婚的一方，罚款50000；啊、离二次罚款100000；离三次终身不能再婚，发钢镚裤一条。哎呦我的妈！从今天起，禁止打胎结扎，禁止上环和购买避孕药物，禁止无证上岗、有证和怀孕和上岗。凡是不听话的，逮到了一律罚款、批评、洗脑壳。凡是勇敢结婚的，生一胎奖车，生二胎奖房，生三胎是奖车又奖房，外加两张钢板床，一次鼓励往再接再厉。总之，结婚就讲，离婚就发，免得娃儿认不得他亲爸爸。